在影视圈中有非常多的知名演员和知名大导演，他们的很多作品都堪称经典，尤其是很多导演在拍摄一些作品的时候，总是会将自己的亲身经历加入到这部影视作品当中。有时候我们需要完完全全的了解一部电影，所以给我们表达的中心思想是，我们要了解一下这部电影作品的导演他是怎样一个人，怎样的出身以及他的经历如何。相信大家都看过周星驰拍摄的电影，大家都认为周星驰拍摄的电影是喜剧，但是周星驰在一次媒体采访时自己说到，他的作品中反映的全部都是生活中的艰辛。很多人看过他拍摄的电影，认为最经典的一部作品就是《功夫》。这部电影的男主角是周星驰，自己主演的女主角是黄圣依。而这部作品的特别之处在于，男主角没有名字，女主角没有台词，这样的编剧难免让很多观众产生疑惑，也在思考着这样的拍摄的意图是什么。或许是要从周星驰的出身说起了。周星驰从小出身贫寒，家里非常贫穷，据说那个扮演着小人物的角色似乎就是讲了周星驰自己为了梦想绞尽脑汁。这个人物不仅代表周星驰这个人，他也代表着千千万万个为了梦想而努力拼搏的小人物。黄圣依扮演的哑女在剧中一句台词都没有，或许这是星爷想要传递的一个信息：真正的爱情不需要任何语言，一个眼神，一滴眼泪，懂的人便互相心领神会了。很多人也认为《功夫》这部电影是周星驰自嘲的一部电影，当然也是非常经典的一部作品。也有很多人认为周星驰自从《功夫》之后就再也没有好的作品出现了。你们认为周星驰在《功夫》之后还有好看的电影吗？可以评论留言哦。